迪丽热巴在个人社交平台晒出一张对镜自拍，说到2020年最后一张自拍，希望大家都能健康平安，开开心心。即将告别2020，迎来2021，迪丽热巴不忘向陪伴和支持自己的粉丝朋友们送上最真挚的祝福。照片中，迪丽热巴身穿豹纹外套，头戴着丝绒帽子，保暖工作做得非常到位。可美貌在线的迪丽热巴完全化身为活活的一架子，无论怎么穿都非常吸睛。迪丽热巴一只手拿着手机对着镜子自拍，无形之中又多了一丝飒爽的感觉。一双大眼睛美丽迷人，让人沉浸在她的美丽当中。烈焰红唇加上一头披肩的波浪长发，更让人移不开眼。热巴这次出镜穿的是某品牌的男装，热巴真的很喜欢穿男装，欧美范儿的长相穿上酷酷的男装。除了喜欢穿男装，热巴某些拍照的姿势也很酷，既可以风情万种，很有女人味，也可以又酷又帅，真是百变的热巴。喜欢就订阅呗。